本上哦，你可以，可以照步骤做，或者是说跳着做，其实都可以啊。所以第一个，先确定下来是什么东西，再来下载到 A 栏 ，A 栏指的是一栏嘛哈，然后再来就是，横向的，再来纵向慢慢切，啊，切完之后就是我们要的资料啊。如果说有一些资料不要的话，我们就把它删掉。所以呢，后面这边的话，当然我们要把它之后资料剖析的话。那我刚刚录下来，刚刚做动作把它录下来啊，录的时候就用聚集录制，这个上个礼拜讲过哈。然后录下来，当然你就自己要加注解了。我习惯特别注意啊，我是建议各位要养成好习惯，比如说每一行到底什么作用哈，恐怕你自己再稍微看一下，因为看久了你大概就知道说，哎，每一行怎么写。那这样最好是你以后根本连录都不要录了，自己可以写的话那最好。那有一些东西一定可以删的，像这个啦，有没有 ？Scope 这个嘛，这个一定是可以删掉的。好，那所以你会发现这个就是游标放 A1 嘛 ，Ctrl Shift 向右向，Ctrl Shift 向下而没有向右哈、哦。然后这个资料剖析，所以资料剖析的它是一个方法，有没有 ？Test to Columns， 有没有 ？OK， 然后里面的话呢，要把结果放在哪里？啊，另外这边好像有一些啦，反正这个有兴趣自己再去了解一下。然后自动调整栏宽，好、哦，啊，再来就是删除不要的那个啊立栏，然后哪些不要，啊，最后游标再放回去。所以你也可以把录下来的东西剪下，因为它会多一个 module 啦，我习惯把它放一起。底下呢就资料改，就是把上面的 A 栏再把它改成资料剖析。把资料剖析东西放在这边，哎 ，OK 完了之后的话呢，那我们就可以再开一个新的工作表，然后呢就是直接怎么样，把这个程式哈、哦、直接执行来看一下。不过这个栏框，第一行好像可以把它删掉，因为我们直接后面会自动调栏框，所以不需要哈、哦。好，这个地方的话就让它执行看看 ，OK 好，下载完毕，所以留下来的就是我们要的，刚好四个单位。而且还蛮快的，一下瞬间就下来了。那如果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再跟刚刚提的那个 OnType 方法、哦、做连接、哦、不过要特别注意，比较麻烦是它会一直跑、啊、不过你可能要设定一个让它停下来的机制，不然的话它会一直跑、哦、不过你要它不跑的话很简单，把 Excel 关掉就它就不会跑了嘛，因为它一定是要在 Excel 开启的状态下，因为 Excel 开启它才会有一个 application 物件，如果没有那就是不能 run， 好，所以这一点要特别的注意哈。好，那这个部分的话是有关就是从那个我们的这个地方去抓了，不过我后来发现了它下的 Excel 档其实它是 CSV 不是 Excel， 好，所以有点被骗的感觉，好，其实下载下来的话也是一个 CSV 啦，所以 CSV 的话呢，当然你甚至可以拿上个礼拜的东西啦，那更快，完全不用改，因为本来就是逗点，只是说多一些删除栏，哪一些栏你不要的那些动作，那你把它再改一下，哎，其实就可以马上派上用场。所以未来只要是因为网络上、哦、我发现开放资料那个最多的就是那个格式最多的是不是 Excel 就是 CSV， 那主要原因竟然很简单，因为大家都习惯了，习惯用 Excel 嘛，对不对？所以如果你给人家的档案格式、哦、假如说是一些比较不常用的、哦、那当然就会容易人家要，像你可以发现、哦、这边都有一个什么呢，更多第一名好像是 PDF 吧， PDF 反而最多， PDF 这个对啊，因为很多你变你不好处理嘛、哦、OK， 那第二名的话就 CSV， XML 第三名哦、有100多而已，那反而像那个或者是 Excel 也有了79、哦、OK， 然后这些一堆、哦、反正有些看工作里面你如果刚好哪部分有用到的话，你其实可以怎么样自己再从这边去找一下。那还有像 JSON TST 也有、哦、这边有，不过 TST 比较、就是、哦、比较少一点点。那比如说像什么台北市的造有 CSV 那、哦、造市路口统计哪里是造货率最高的、哦、其实我们也不知道、哦、我知道是路口这边，大家有资料如果有兴趣的同学、欸、不妨可以这样，其实这边都有一些资料我们可能需要知道但是我们不一定找得到的资料，那
政府机关就会开放，那你直接去找一下，大概就知道哪些路。好，那就 OK。这边有一些，不过至于怎么去把它变成真的有用的资料，就像那个大数据，奥巴马自己也曾经讲过了，就是说其实这个就像石油一样，如果你没有提炼过，那当然这些东西是没有提炼成汽油，它不能加在你的汽车里，但是你提炼完之后汽车就可以使用了。道理跟大数据是一样的，也就是说现在有这么多的大数据，那你要怎么样可以真的拿来使用，那个提炼的过程是蛮重要的，谁去提炼，要怎么提炼，那这个大数据如果你要用人工的方式 来去做是不可能的，所以一定要写一点什么我们现在做的事情，还很快的可以自动的从网络上捞，自动的帮你产生你要看到的东西，最好自动产生报表，一段时间帮你自动储存起来，有没有？然后自动看内容给对方，干最好了。那基本上，如果全部都可以串在一起的话，那等于就是可以把 Excel 拿来当机器人一样嘛，自动去帮你做一些事情。虽然他看不到了，可是实际上你也不需要看到，有些资料本来就虚的嘛，你干嘛？你还真的找一个机器人在旁边打键盘嘛？不需要了，实际上就是懂得去控制程式啊。那它其实就是虚拟世界里面的机器人 ，OK 哈，这个其实概念应该可以，不是机器人，不是说真的有一个机器人在那里啦，是你要把它 create 出一个自动化，那它就是一个像机器人一样，这个也是未来的一个趋势哦，所谓的自动化嘛，智慧型的自动化，甚至还有 AI 人工智慧可以自动判断，哇，对，那这些都是最卖钱的哈，所以下一个世代的一个重点。好，那这个地方开放资料，我想各位有兴趣的话可以再去找一下这个部分。那待会的话呢，也许我们可以再换下一个范例吧，就是刚刚是外汇嘛，那等一下看一下那个股市好了。不过这个股市你会发现这边也有一个程式嘛，也有一个范例，这个你也可以打开来。基本上呢，我是从雅虎的股市资料，这个雅虎股市资料，那这边雅虎股市资料的话呢，当然你可以先找到那个雅虎的网站，这应该不难找了然后股市里面，假如说我们以当日行情这里面有这么多，对不对？那不过呢基本上呢，如果你要全部抓下来的话 ，OK， 全部的话当然就批次了。不过批次我们前面做过，批次筛选前一定要有个清单，如果你没有清单，那你就没办法批次了，所以前提是要先把清单做出来。可是问题清单怎么做呢？要不就是你直接从我这边直接下来这个 Excel 里面就有一个清单了，它自动，因为我帮各位把它稍微整理过。那怎么整理呢？其实也不是很困难的，我不是说一个一个复制贴，而不是这个类股然后复制贴。其实我这个怎么做出来，基本上跟各位分享一下，因为呢，只要网页上面有个东西，你都可以把清单变出来，因为它背后都有原始码，但前提就是你还是要习惯啦，因为你如果不习惯的话，说真的，这东西很难，还是很难变出来。那怎么做啊？首先的话，当然打开这个当日行情，那里面的话。有了，这边对不对？其实按滑鼠右键，也是一样的，怎么样？这边有个检视原始码，那检视原始码你可以看一下，反正头的部分先略过。它的实际上的程式在哪里呢？基本上，如果你这样找很不好找，对不对？其实有个方法嘛，我刚刚讲，比如你要这一个区块，你可以 Ctrl+C， 这边 Ctrl+F， 寻找贴上了水泥。向下找，水泥找到了，你会发现，它基本上它的那个网址就在这里。那这个网址呢，你会想说，老师那 href ，其实就是超连接后面东西。那可是前面为什么没有 http 呢？因为，它的前面在这里，所以你只要把这边后面的东西有没有，这一串有没有，把它加到哪里呢？当日行情的这个贴上，这边多一个，这样子应该可以理解吧？头反正都一样，
尾巴不一样而已。Enter 就跳进什么水泥的，有没有？那也就是说，我可以怎么样把这些哈，有没有？总共好像有三十几个吧，就全部把它先把它copy， 然后贴到哪里呢？哪里比较好处理呢？我记得好像可以用 Word， 也可以用 Excel。如果用 Word 的话呢，你也可以把这些切一切切一切，留下你要的部分就好了。好，那 Excel 的话其实也可以分割。好 ，OK， 那这先跟各位讲一下，那请各位先把那个刚刚的这个台银的部分先 ending， 待会再来看哈、哦、这个股市当日行情部分哈、哦，来画面先还给各位。